你敢信国外有人把可口可乐和百事可乐按照相同的比例倒在桌子上，然后放入大量的蚂蚁来进食。经过几个小时的等待，右边的可口可乐居然被蚂蚁全吃完了，而左边的百事可乐却没什么变化。真的有这么离谱吗？我也来试试。右边注射0.2克百事可乐，左边注射0.2克可口可乐，再找来今天参加实验的蚂蚁啊。如果世界禁止写作业，你表情包第四个表情就是你现在的心情，所以你是什么呢？第四个表情包，我竟然是比心。原来禁止写作业我这么开心啊。你的是什么呢？哇，它是有的蚂蚁敢往上爬哎。呵呵，个胆大，用这个笔画一圈它就不敢上来了，这样它就上不来了。我信你个鬼，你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。奇了怪了，这些蚂蚁来到新环境不敢去喝可乐，他们聚集到一起在开会，不知道在商量什么，商量怎么逃跑出去。兄弟姐妹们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对呀对呀，我们怎么在这儿？渴死了渴死了，姐哪有血源？都别吵吵，我去看看。哎，你听说了吗？咱们这突然冒出来一股甜甜的水，走去看看。哇，真的。刚视频中大家也看到了，确实可口这边的蚂蚁要多得多，现在百事这边一个蚂蚁都没有了，而且可口的明显比百事的被喝的多得多，是什么原因呢？屏幕前的你有没有知道的？是不是因为可口里面含糖量更高呢？